对西洋热门歌曲来说，耶诞节是每年的大节日。在这个平安夜，闪亮的年代 Yesterday Once More 邀请了我们的好朋友林俊逸、孙自佑、谢伟玲、刘明湘和秦宇子团聚在一起，共度这个温馨充满音乐气氛的耶诞佳节。